续受到锋面的影响。今天白天到晚间呢，可以看到白天的下雨的状况是比较明显的，晚间随着锋面南移至巴士海峡，整体的雨势上面呢有比较逐渐由北往东南方趋缓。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还是要留意，像是在北部、东北部的这一带下雨的时间比较长，而且在山区的这一带呢，可能会有比较显著的降雨出现。那至于到晚间呢，随着整体的锋面云带逐渐的往南移动之后，我们的降雨的状况上面整体趋缓。那在中南部还有东部、东南部的这一带呢，还是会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出现。那至于在澎湖、金门、马祖，还是一个有一些比较阵雨或是雷雨的天气。至于在连假出行的降雨是有逐渐趋缓，而且气温是逐步回升的趋势。在周日的南风开始起来的时候呢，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情形。而在今明2天呢，整体来说东北风影响还是会为沿海带来比较强的阵风。那我们从周日到周二这段期间呢，时间比较接近到收假一直到开工的这段期间，金门、马祖也可能会受到雾或是低云影响到能见度或是飞机航班的起降，提醒大家留意相关的资讯。而收假之后呢，随着西南风的增强以及下一波锋面的接近，我们南台湾呢会有比较转成有大雨出现的几率。而锋面影响之下呢，各地也可能会再度的转为有阵雨或是雷雨比较不稳定的天气状况。